这种地方应该就是拍照要拍很多。我现在先录，我现在录影了，用录影了。你要录影啊？没有啊，短的录影这样子啊。短录影。对啊，然后一节一节，然后到时候再把它弄成变成影片。欧美西。它如果好像下肩是好像要那个，欧美西，那过这欧美西才是往上走。现在冬天应该水量是不会很大。没有什么水量 ，OK 的。没有水量，这个可以直接过，不用穿雨鞋。对啊，可以拍张照。等一下哦。这一段又还好啊，对啊，我没有发现呢、欸、对啊，很漂亮。对啊，可是现在很多女孩子，好不好？年轻的女孩子，没有网路，下山再传啊。我本来是台湾大哥大，用了十几年，前两三年那个499装案。母亲节专案我才把它，对啊，他有在推呢啊，对啊，我刚以为是敲形虫，结果是马粪龟。被我打扰了，我拍只拍很多有，对啊。对哈、哦，我拍只拍很多有，对啊。对哈、哦。苹果的话就我还不是很适应。
是吗？应该可以开吧。我们这样很快就到山屋了。有人在那边生火。有吗？很冷。对啊，小鸟叫声你有听到吗？树根的上坡还蛮多的。应该是这块大石头吧。沿路就是我们两个沿途吧，所以假日包场，也不至于包场，因为山顶应该有人。对啊，这个你的油耗很夸张，对不对？对，大概五六，对不对？我加一桶油，多少跑高速公路大概跑六趟，那从那边上去就是要攀岩的，是550公尺。过这桥以后就是要攀岩上山顶。对啊，这买定要当 YouTube 再买。一路都要抖上，毛给我改修，哎，小心，点要把它踩稳。
小心。OK。好。到了。通过爬起来很有，比较有爬山的 feel 了，还要。对对对。